我这人对年龄什么的不太就是不太敏感。我有小我10岁的前女友，就是不太，你们懂的。我觉得就是这个东西吧，反正虽然是聊着玩吧，但是我个人还是觉得就是，等等，这关我不是过了吗？这关。不是越小越好，就是我这人吧，就是对这年龄不太那什么，就是大点小点无所谓，我觉得就是聊得来比较重要。我其实觉得就是你们再去择偶的时候其实也应该这样，就是聊一聊这三观，别那个。哎，好，我又得重过一遍这面儿，就是别完全的被脸、年龄还有那一些这个其他的条件所约束就好。这我刚，这我之前，哎，拿包子走，然后蹲下。好，趁其不备，跑到这里拿改锥。哎，拿钥匙。我昨天玩过这个了，我给皮菜都送走了。我昨天。藏起来，藏起来，他看见我了。好，好，又看见我了。好，这还有把钥匙，走。哎，这就轻车熟路了，这就啊，走。紧接着，地上的改锥没出现，我们先把这个柜子打开。你看，这个我要是第一次玩，就能像这样，这个熟练程度真的是。那前方没有什么悬念啊，因为。这柜打开有嘛来着？因为这个之前已经玩，已经玩过了。好，出现了改锥，螺丝刀，我们捡起螺丝刀，然后你看这游戏就跟我设计的一样，然后我们从这儿走。他那存档可能就不是在这儿。老玩这一款游戏贼有安全感，梦见我露脸了，完了，烦梦啊，烦梦，因为这事儿啊，其实特别那个，其实特别简单，因为我这个人啊，就是。我老跟你们说话，一会儿我让他逮到我。我这个人啊，就我心理年龄比较小，知道吧？虽然就是33岁一人了嘛，但是这个心理年龄也不叫不成熟，能干出来成熟的事儿。但是大部分都是觉得，哎，我就是一孩子，知道吧？我就是一孩子。对，有说有点不要脸，但是就是大概就这意思，我懂的。听我说话刺挠你快挠挠。还有热气球上，感谢热气球，谢谢。我都没看见谁帮我场控的，回来我弄个场控，人家直播间里嘛都有，我直播间里什么也没有。哎，跑两步。哎，害到我了吗？害到了，完了，又得重来，对吗？我就不能跟你们说话，我告诉你，就不能跟你们说话，又重来了。Jane, Tim,
这个剪啊，真的。对，这游戏拍花子的没错，看谁拍的响。捡火柴，走，然后等他翻桌子，等他翻桌子，我一鼓作气跑到对面，先拿包子，再拿两把钥匙。不对，我可以先拿钥匙。走，走，这钥匙在这儿。钥匙没在这儿。钥哦这儿。哎，对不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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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看见我，没看见我，别盯着我，别盯着我。哎，错了，错了，错了。走，然后拿另外一把钥匙。哎，这会儿是安全的。我站起来，蹲下，跑到这里稍操作，拿到这把钥匙，走。然后啊，然后我就在这里静静的躲着，让你看不见我。我之前已经把你送走一回了，你为什么还那么……哎，快跑两步！哎，看不见，看不见。好，走，拿到香，拿到这个什么也没有，拿到这个。啊，然后我们蹲下把箱捡起来，走。这会儿公就可以发现他要把那个门给毁了。哎，好，然后我们低头发现有把改锥，走。拿到改锥以后，去把这个撬掉。啊，我们直播间还有一个小丸子，有一个大丸子，还有一个小丸子。这个劈柴啊，这个劈柴啊，哎，加把劲儿，好，躲这劈柴。哎，来吧，上供吧，赶紧吃，狗不理的。吃得起吗你？你以你这条件，你这辈子你吃不起，狗不理的你。你吃，你看一肚脐眼的眼睛。走吧，赶紧走吧。掌柜，掌柜的包子，来一个得了啊。是自动存档，但是它存到那个……对，昨天我是进到这里，然后那门啪一关，哎。我就以为自动存档了，但是看这意思呢，可能还得起高啊，还得往前走点。好，同志们，捡真的在这里，必须找到他。好，你看，特别有诚意，捡真的在这里，我相信他啊，捡真的在这里。这种这个。对，这么大怪安排一顿解决，那可不呗！我就一把手电，怎么着还让我跟他搏斗上？我拿手电晃瞎他眼。甜蜜的家，甜蜜之家啊！哎呦，我又回到我们家了。Again? 没有。Jane's still there. We need to get her out.必须找方法回去就捡。那这个方法呀，我个人觉得呀，在二楼的可能性比较大。你看，这怎么着？我们家也出现奇怪的声音了。这不是好事儿啊，这个不是好事儿。哎，别动，别动。谁？给我这东西都霍霍了，看了吗？哎，还咯咯乐，还，哎，给我东西都霍霍了。我看这有个嘛，捡的日记。我昨晚正要睡时，疑似听到楼下有人声，
一开始以为是提姆回来了，但到楼下后却谁也没看见，但家里也没找小偷，家里所有的东西都好好的，这叫好好的。唯一让我困惑的是我和提姆的合照相框突然倒下，把它放好后又一直倒下，也许是相框的脚架已经不稳了，应该不是意味着什么不祥的事吧。你就丧知道吗？你就这能意味着什么不祥的事儿？就意味着就淘宝再买一个，知道吗？就没有那么丧的。门怎么还关上了？怎么的？这是我们两个人一起住的床。昨天说不对，上期说过了啊。这我们一起在床上。然后这能打开吗？打不开。好的，我现在被困在屋里了。那我们看看这门能不能打开。啊，能打开。那能打开，你关着我也没用啊。我现在要来到这间屋子，打不开，好极了。我不对劲，我自己也感受到我不对劲了。那么，这录像机播不了，这厕所进不去。完了，我们曾经一起共用的厕所，我进不去了。办呢？我现在我怼不进，我不对劲还是我怼不进？啊，这儿也走不了了。阳台能去吗？阳台去不了，这屋也去不了。哦！别！靠！别弄这事儿啊！我就膈应这个啊！我就膈应这个。这会儿电视不能关，对吗？这会儿电视不能关。这个电视如果一关，它自己再开，就没有合理的解释了。这个就一定就是电视坏了，没有关系，很正常，这很正常的事情啊，这是啊。哎，我。哎，我在屋里转悠啊，我转悠，你看啊，我上厨房看锅有没有人刷，这不可能。哎，他只是碰巧掉了下来，没有什么，这没有什么啊，没有什么。哎，出现了照片，这碰巧掉了下来一个瓶子而已，碰巧掉下来一个瓶子，那么没有关系。你看这屋这东西那么乱，碰巧掉下来一些什么也无所谓的事情，对吧？这很正常，在这个科学范围可以解释的范围内，这我们无需过于担心，知道吧？你看这饭菜，这都谁啊？这都藏开了，很正常啊，很正常。看柜子里有没有什么啊？没有啊，没有。这个，哎，没有事儿，没有。你看垃圾桶还在，啊，购物袋啊，电视关，你看电视好了，这就是故障，这是正常的故障。什么家电视？除了我们家电视以外，任何人家的电视都会有可能有这种情况。这就是一个普通的足球，你们看，走你，他踢一脚，没有任何问题啊，这是普通的足球。我们看，好，没有任何留言，没有留言，就是证明没有事情发生。我们就只需要把这个屋子电修好了，然后呢，把电修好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开心心的在这个屋里去。哎，要我跟你们说，知道吗？买大房子干嘛？弄那么大房子有嘛用？多瘆人！你说完，这捡的拖鞋，这不是捡的拖鞋啊，是捡的拖鞋。啊，我又来到了这间屋。这间屋的柜子好像……哦，厕所门开了。我们曾经一起的厕所门开了，出现了什么东西？出现，只能证明什么，知道吗，同志们？证明这个厕所的门锁有问题，除此以外证明不了任何事情，证明不了任何事情。你看我用的牙膏牙刷，哎，来了，接电话，这
哎，接电话去。哎，哎，撂吧，撂，撂。好，他自己撂了，没有关系。这是一个这个虚弱的老人，盼望着家里的那个儿女回来，所以打错了，打错电话，没有关系。我从他的这个语气当中听到了这个，听到了他的期盼中的诚意。没有事儿。我也能，我呀，你自己想，我也能想。哎，哎，我没孩子，我没有孩子，很正常啊，这事儿很正常。为什么说呢？有时候我们就是。这不正常啊，明显就不正常、啊、这有邪呀、啊、我过不去。帘子后边，我看见帘子后边，但是我过不去。帘子也没有互动，我跳不了。你看镜子里还是没有我，镜子里都没有我，我害怕吗？咱们都是一个系统的，没有必要，知道吗？没有必要。哎，还能看看，肯定是有什么东西，肯定是有什么东西啊，我没有拿到，知道吧？我看那柜子能不能进去，进不去，进不去就证明没有什么事情，就证明很正常。这个在国外这种房子很正常，出现这种事儿啊无所谓，知道吧？就是很稀松平常的事情。国外房子经常会出现这种事情。哎，你看这个门开了，我们进去看一眼啊。我看我工作室，我工作室里你看什么也没有，什么也没有，也不许有，不许有啊，不能有啊，不能有。简可能和这张名单中的人联系，我看不见名单，不知道。哎，这出现了一个新的。简的日记，我们刚打餐馆啊，乐萨努回来，是我们在一起一块儿以后呢，这最耐去的一饭馆，饭馆可好吃了。今天又是一特别的日子，为嘛呢？因为提姆升职啊，主任即逝了。哦耶，提姆的努力让我觉得很欣慰，看到这样的成果，我都感觉有点不好意思了。提姆在工作上非常努力，看看我自己现在啊，哎，也不要灰心。我也要更努力把工作做好，我的下一本书一定会畅销的。得，娶了一作家，你看，我的媳妇是作家。哎，有一个作家媳妇呢，有一个什么好处呢？哎，这就是有一个作家媳妇，就是家里很有可能有这种书啊，就是会自己起来，这是很正常的事情。为嘛呢？我这媳妇喜欢在书里头埋一些小惊喜，她可以这个让这个书、啊、形成一个磁悬浮的一个方式。就是很正常那种事儿，知道吗？没有什么，很正常，很正常。作家媳妇嘛，你们知道的，对吧？就是大伙儿应该都会有这种体验。作家媳妇很正常，很正常。我们上楼啊，我们上楼看一眼再啊，因为上楼又有其他变化了，应该啊。这个屋里非常非常好，是一个米奇妙妙屋啊。因为米奇妙妙屋里时常会有的各种好玩的变化。你看这是哪位？这是个古曼通啊，这是个古曼通啊，这，哎，挺好啊，这屋，哎，灯开了，这屋，你看，就来了，找着了。It's in the car. It's right there, Tim. 你看，邪术的媳妇就容易出幻觉。哦，让我过去呢，是吧？让我回头，对吗 ？Jane, there's nothing there. 啊，嘛还没有啊？哎呦，媳妇儿，你这是宫寒啊！你这挑离身体了得啊，很正常，很正常。这个谁都有，就是这个不太方便的时候啊，很正常这种事儿。这家里出现一些这种痕迹很正常。
没有什么，没有什么。啊！很正常，很正常啊，很正常，很正常。这，家里吧，对吧？不正常啊，明显哪儿来的？不正常啊！吓死我！我靠！我不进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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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不进去。二弟进去。哎，完了！哎，好运来，祝你好运来。好，哟哟，啊，这是通道，这是个通道，啊，很正常，很正常。我们的正常人的家里都会有一些这种奇奇怪怪的通道啊，因为我们在住这种房子的这个有钱人啊，都喜欢在这个家里啊安排一些奇奇怪怪的通道来保卫自己，这很正常的事情。我们看着是一滩血，其实是一个通道。很正常，很正常，很正常，很合理，合理，合理，还找到捡，别找捡了，自己活着就完了。哎，大河向东流啊，天上的星星参北斗啊，哎，嘿，参北斗啊，说走咱就走啊，你有我有全都有啊。嘿嘿，全都有啊！水里火力不回头啊，路见不平一声吼啊，该出手时就出手啊，风风火火闯就走啊！嘿嘿嘿哟嘿，嘿嘿嘿哟嘿，哎嘿呀，嘿儿呀。哎嗨一儿呀嗨呀，提姆最近都快天亮才回来，偷偷跑去哪儿了吗？呵，其实提姆也是非常辛苦的在工作，我就不要多想了。但提姆也和我说过了，他最近工作量变得大啊，工作量变大也很累，真是可怜了他。嗯，其实提姆也有传照片来给我，照片里在提姆身边的是迪乌，迪是提姆从小就认识的朋友，感觉他们俩交情很好，我好奇他们是否还是亲近的好朋友呢。告诉你，老爷们交朋友，老娘们别掺和，知道吗？这就别掺和，懂吗？没有你坏处，原来你越掺和，哎，懂了，懂了。我看见这个，哎，我看，我先关上给他。我一看柜子，我一下就懂了。记一下啊，走到尽头有两个椅子，这儿右拐是有柜子的房间啊。这开不开？这开不开？开不开？好，路见不平一声吼啊，该出手时就出手，风风火火闯九州啊！哎嘿呦嘿，哎，嘿嘿呦嘿，哎嘿呀，嘿儿呀，嘿嘿一儿呀，哎呀，嘿儿呀，哎嘿哎嘿一儿呀，路见不平好运来呀，好运好运好运来，好运好运好运来呀，什么也没有，哎嘿嘿呦嘿。哎，哎，哎，会不会底下有没有我没发现到的东西呢？垃圾桶里没有，没有，这门我都进不去啊！这门进不去啊！这难道让我接着往回走吗？不能吧？哎。
我再去查看一遍。没有事儿，暖子汉、暖银不要害怕这些，知道吗？小事情。男子，有人吗？啊，这可以进，这可以进。哎，这刚才可不能进啊！这个，这我看这屋能进吗？这屋不行，前面也不行。前方高能，别介啊！哦，有柜子，漂亮。这边也有。啊，这柜子看不见外头。这柜子死哪儿了？我操！谁给我关的门？哎呀！叠个千纸鹤，再借个红飘带呀！没事了吧？喂 ，This is completely different。哦，给我传送到了一个。哦 ，Jane， 媳妇儿。Jane， wait。媳 ，please。媳 ，Jane。媳妇儿。Fuck。开门啊，生锈的钥匙。啊，生锈的还不行，必须把生锈的钥匙弄干净来开门。哎呀，我跑你这儿野外生存来了，我先往上走，一般上面不会有什么。哎，上面有道，居然。上面有给我走的道，专门给我预备的道。这事儿是在让我。哎，好运来呀，好运来我们。哦，小哥挺帅，小哥。和尚头的小哥哥很帅哦。我听见了什么声音？哎，我听见了。哎，你们也听见了吧？我听见了一个不太好的声音。但是好像不在这儿。打不开。哎。他在这儿了，对吗？哎，在这里头了，对吗？在这屋了，对吗？哎，哎，多可恨！他在哪儿了？他的刀嘎嘎响。光有响，没有人。还行。我谨慎一点。这会儿没有，不代表一会儿没有。哎，头顶上多可恨！你吓死我不完了吗？你吓死我对你有嘛好处？高跟鞋声音是我自己的鞋。那边有一个亮红灯的地方。哎，出来了，解救。
我听见了，我听见了，我听见，我听见风绕着地铁和人海，我拿着，我排着队拿着爱的号码牌。春季里开花十四五六啊，六月六看谷秀的嘛，春打六九头。没在。这个游戏啊太他妈恶意了，太恶意了，太吃娘的恶意，我亏了，我提前我琢磨好路线，我在这儿我研究好的轨道在哪儿，你跟着巴巴的弄这美工道，告诉你吃奶奶的。我往这里看看，哎，这柜子是黄我的对吗？这柜子能看见我的脸，哎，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，哎，对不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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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臭菜，个臭菜！哎，我去！榜一王诺在泰国，榜二这个名字夏恩的那个用脸滚键盘起的名字，感谢你们啊！感谢容止啊！哎，王诺在泰国，在泰国见到过这样的吗？太凶了！感觉又回来了，啊，又回来了，分明是又回来了呀！这个脚步声在耳边环绕，不绝于耳啊！我不行啊！我操！我真有一颗哎！开的外挂跟他硬刚的心，哎！啊！吓死我了！要吓死我呀！这长得太孙了。那脸上磨的嘛玩意儿，黑不溜秋的，光看俩哈士奇眼珠子，那蹭蹭蹭蹭小刀一通划，让美工刀拉死你，得拉多少刀啊得？哎呀，哎，我这回我先下楼看看，不行，万一楼底下有呢？这姐姐太瘆人了，你吃嘛长大的你？吃了喝大壮了你？开不开？漂亮！哎呀，啊，进破柜子里蹲下，我要和他搏斗才行。我拿嘛和他搏斗啊我呀？我这站那让他捅，我都傻了，我整个人都傻了我。哎呀，这会儿是不是难了？这会儿看着我进来都不行，我先去那边我得给他引出来，对吗？这屋嘛也没有，这屋。